能不能把空调开一下？有人好热哦！开什么空调啊？现在油价这么贵，你来出啊？再说，现在也不是很热啊。你别笑，窗户开一下好不好啊？这个窗户不开，好热哦！红男，这窗户就更不能开了。这如果开的话，别人都知道我们不开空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忍忍吧，坤哥。